4月10号，霍思燕通过微博宣布已经怀孕的消息，顿时让粉丝们好生羡慕。日前，她与男友宋江一起参加活动，一身蓝底长裙亮相的霍思燕小腹微挺。对此，男友杜江还调侃霍思燕称：“旁边这位袋鼠妈妈带来了小宝宝呀。”而霍思燕不仅转发了微博，还还嘴称：“你才袋鼠呢，抓狂爱你。”两人微博打情骂俏，甜蜜之情溢于言表。自从去年6月恋情曝光，到了年底有了爱情结晶，如今已经怀孕5个月，看来霍小姐的脚步蛮快的呀。如此高调甜蜜秀幸福，那就让我们一起祝愿这位小小将可以平安健康的出生吧。优酷娱乐播报，这里报道。